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绿 Mojito 雪莉 Mojito， 然后今天我们选用的是 Manzanilla， 是 Lapita 这一支的 Manzanilla， 那你们也可以用其他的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开始做糖水，那糖水跟 Manzanilla 的比例的话是2:1，好，那可以依个人甜度调整。然后我们要加薄荷叶，薄荷叶放到里面去捣。捣出香味就可以了。然后加冰块进去。柠檬我们用半颗，可以加个小撇布，削一点柠檬皮下来，然后抹点柠檬皮的柠檬油在杯口，最后加苏打水，苏打水加2盎司，然后做搅拌。轻轻搅就好了，要不然苏打的气泡会跑掉，让它冰。好，这样就完成我们今天的 Mojito。耶！好，行。